这简直就是丧偶式育儿。我其实真的不想听我没做过的事情。我们竟然有三次结婚纪念日，第一次是6月17日，第二次是10月26日，加上这一次我娶你，这些日子我都会牢牢地记住，因为是和你很重要的日子。我这么宠你，快夸我。但前两次我真的不记得，我不想过，我只记得你有大婚的日子。好好好，你不想过我们就不过。我们还有一个可爱的儿子，他叫小月，特别可爱，我画给你看。其实月儿很可爱的，不像我画的这么丑。我真的好想月儿，本想画出来也是给自己看看，可是奈何心比天高，手比脚笨。那不如你给我说说他的样子，我来试一试。真的？嗯，你画的一定比我好。月儿的小脸儿，肉肉的，粉嘟嘟的，眼睛很大，往上挑，像你。眼睛大，应该像你才对。真的好像啊，你也太厉害了。是挺可爱的，如此可爱的孩子，我却不记得跟他的任何回忆。他不在我的记忆中，我又何以成为他的父亲，又可曾当好了这个父亲。我们月儿这么可爱，可你这个当爹的好几天才能见他一面，天天就知道忙工作。哎，我这简直就是丧偶式育儿。我其实真的不想听我没做过的事情。你怎么又不高兴了？这几天做什么都不情不愿的。我知道你心情不好，所以什么事都顺着你，哄着你，这还不够吗？够。